教大家如何处理遇到马达有声音的时候，我们首先马达头上面有3只螺丝，这一个螺丝、这螺丝、这螺丝，我们先把它松开，先把它转松。松开以后，把马达头拆下来，然后我们后面这2只螺丝，我们先把它松开一下，松开，然后不要把它取出来，因为取出来你会不好装，所以我们先松开就好了。然后呢，再平均把它锁紧，两边都把它平均锁紧，要锁紧哦。好，平均处理把它锁紧，好，紧了以后呢，那我们来点上面的胶，先把这个垫片拿起来，垫片拿起来。那我们在点胶的过程当中，要点的地方是在这个缝这边，这个缝这边，这个缝这边，还有这个缝，这个缝跟这边都可以。那这个地方绝对不能碰到，这样碰到这个培林会受损，好，不能使用。好，那我们用一个3秒胶，好，我们就把这个缝这边补一下，最起码要补半圈以上，最好能绕1圈啦，好，最好绕1圈。这边完了以后呢，再补这个缝，这边补一下，这边补一下，补完以后呢，等这个3秒胶干了以后呢，我们就可以把马达头装回去了，这样就装回去就可以完成了，装回去就可以了。